想象一下，进入一个全新的世界，3D 列印技术的世界，这不再只是科幻小说里的情节，它已经成为现实，彻底改变了我们创造事物的方式。从细腻如艺术品的珠宝到坚固如运动装备的产品，它的用途让人眼花缭乱。想象一下，你的一个数字化设计，在几小时内就能变成实体，这正是 3D 列印的神奇之处。这项技术不仅仅快速，它还能精准定制，仿佛有魔法般的能力。但最大的突破是什么呢？那就是它的可持续性。利用 3D 列印，我们能减少浪费，节省资源。一场革命正在进行，朋友们， 3D 列印技术正逐层塑造制造业的未来，可能性有多大，就像我们的想象力一样无限。